古人过清明节，最早人们不是去先人坟头痛哭，而是跑到河里洗澡。如果你出门在外工作，会在清明节这个法定节假日回老家给祭拜先人吗？要知道，今年的清明节只歇一天，如果从北上广深千里迢迢回老家，疲惫不说，在路途上都得花费不短的时间，一来一回甚至比上班还耗费精力。所以，很多人心中都有疑惑，清明节还有意义吗？活人在世间不断的奔走，一直为了车、房、钞票不断奋斗，力气积攒到一点程度后，一点小事都能让人着急上火。哪还有时间回家看看列祖列宗？哪还有心思在坟冢面前沉思对话？大家好，欢迎您关注一顶说，世界太拥挤，心里太空虚，城市的喧闹，失踪不属于自己，想到你，心里就会充实。愿订阅顶书的朋友幸福平安，快乐每一天。新来的宝贝们，没点关注的请点一下关注，点关注不迷路，喜欢的请给顶书双击订阅哦，感谢了。接下来王叔也会好好努力，双击订阅谢谢。好人一生平安。到了今天，清明节的意义不断被消解稀释，很多人都会想，现代人还需不需要过清明？这个节日还能给人们带来什么？答案很俗套，甚至可以用一句话代替，那就是清明节依旧能让人感受到爱，感受到自己还活着，能够传承灿烂的文明。清明是24节气之一，顾名思义，在最早的时候，清明的含义仅仅是农事节气，直到现在我国依旧流传着很多相关谚语或者诗句，比如清明前后一场雨，胜似秀才中了举，清明前好种棉，清明后好种豆，清明种瓜，车装船拉等等。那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清明的意义不断丰富，一直变成了现在我们看到的样子呢？这其实来源于两个和清明时节非常相近的日子，上巳以及寒食节。说起上巳，人们可能有些难以理解，这指的是三月上旬的四日，因为我国古人记录时间的方法是干支纪日，上巳就是上旬的四日。但这就造成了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十个地支的排列方式随着甲子改变，甚至会把上巳节拖到很晚。所以在魏晋年间，中华大地基本上就开始普遍固定每年的三月三日为上巳节。那么上巳节人们需要干什么呢？从浩如烟海的史料中拾遗后，我们能够发现，从上古的周朝到汉朝的这段时间中，所有人都会在上巳这一天去做一件事情。他们回来到江边，当然不是祭奠屈原，周朝还没有屈原，自然也没有端午节包粽子的习俗。人们之所以来到这里，是因为要举行招魂续魄、浮除不祥的祭祀活动，这可能中华历史上最早的民俗学意义上的死亡复活仪式。人们希冀去年冬天万物寂灭的萧瑟情景，能够在今年春暖花开之际重新焕发生机。我们都知道春夏秋冬和地球公转自转有关系，但古人并不这么想，他们觉得万物春归，杨柳吐青，百鸟争鸣，是神灵的力量，是一种复活大地天空的神力，所以人类必须要祭祀。他们在江边借着已经温暖的春水洗去身上的污垢，仿佛自己已经获得了新生。但上巳节并不是一成不变的，到了汉朝魏晋时代，上巳中的招魂等活动已经变成了人们看热闹的嬉戏活动，尤其是王公贵族，他们都会来到水边嬉戏玩乐，就像我们在游泳池中玩水一般，有人互相泼水玩闹，高雅人士则饮酒赋诗，曲水流觞，好不惬意。到了唐朝的时候，三月三日这一天更成为了一个大节日，每逢一年中的三月三日，皇帝都会在曲江大宴群臣，还会一掷千金犒赏文武百官。这时候的三月三已经是全民的节日，在民间形成了浓厚的文化氛围，无论地位尊卑，全城的男男女女都会来到渭水边上共襄盛举，更有诗人记录了当时的盛况，鞍马皆争利，笙歌尽斗舍。人们会在这一天郊游踏青，还会玩耍一种叫斗百草的游戏。不过有如此盛况的三月三上巳节也随着时代变迁逐渐消失。等到了宋代的时候，人们就不喜欢这种流觞的聚会了，其中的原因有很多，当然最重要的原因是融入到了现代清明节的肌肉骨髓中，化为了一种独属于中华文明的气质。只是很可惜，上巳节三月三这个中国版本的泼水节消失了，人们不再用河流中的水洗涤自身，表示自己在春天也同杨柳一样绽放新芽，重获新生，人们反而点燃烧纸，祈祷已经离开人间的人能继续幸福安宁。说完上巳以后，紧接着我们该提及的就是寒食节了。一些读者可能听说过这个词汇，并且了解到这一天是人们绝对不能生火开灶做饭的，所有人只能吃了寒冷的食物。
但与此同时，还有一个传说是专门讲寒食节的。相传在春秋战国时代，晋献公的妃子骊姬想要让自己的儿子奚齐登上皇位，于是利用计策逼迫太子申生自杀。申生还有一名弟弟，名曰重耳，看到哥哥的惨状，只能仓皇出逃。流亡岁月极其艰苦，和他一同逃亡的人最后有很多都吃不了这种苦，只能各奔东西，最后只剩下少数几个忠心耿耿的臣子。其中有位叫做介子推的臣子，在重耳饿晕的时候，拿刀子割下了腿部的一块肉，烤熟了喂给重耳，这才让他成功活了下来。日后重耳回国，成为了春秋五霸之一的晋文公。他无比怀念当初和自己共患难的臣子，但无论他如何寻找介子推，他都坚持不见人，最后逼迫晋文公亲自寻找，结果介子推居然带着老母亲躲在了山里。这时候不知道谁出了一个馊主意，说三面烧山，介子推一定会从唯一的安全路线下山。晋文公示意这样做，但他没有想到介子推居然坚持不下山，母子双双抱着一棵大柳树死了。这让晋文公哀痛大哭，想要安葬遗体。然后有人也发现了介子推所抱的树中有一个树洞，里面有一首血诗，上书割肉奉君尽丹心，但愿主公常清明，留下做鬼中不见，强似伴君做谏臣。倘若主公心有我，一我之时常自省，臣在九泉心无愧，勤政清明复清明。这是介子推劝谏晋文公一定要心系百姓，自己无所谓。晋文公看到以后无比感伤，分别把介子推和母亲安葬在那棵大柳树下，还下令把这座山改名为介山，以怀念死去的介子推。更不止这些，晋文公还说以后把自己放火烧山这一天视作耻辱，以后每年今日定为寒食节，全国范围内的这一天严禁烟火，只能吃寒食。这只是一个传说，真实性已经不可考，这就和端午节是纪念屈原投江一样，这都扯不上。我们的先人早在这些事情发生以前就在过这些节日了。根据历史学家的考证，人们发现寒食节禁火其实是因为先秦时代改火的习俗，因为古代人类取火实在艰难，水和火焰诞生了现代文明，水取之积德，但想要烧起火焰难如登天。所以在古人眼中，万物有灵，火焰更是其中最为强大的神灵。当时人们取火都有固定的火塘，里面都是经年累月燃烧的火种，所以古人觉得火用得太多了就已经变得陈旧，应该点燃新火。这当然是一种迷信活动，但发展下来就成为了寒食节熄灭火焰、吃冷食、避免救火的危害了。在东汉后期，有官员强制推出三日的火禁，当年人们吃的冷食为精米杏仁大麦粥，也会在这几天斗鸡、蹴鞠、荡秋千。中国人民似乎总能在各种节日中找到愉悦自己的办法。唐代的寒食节已经成为了全国范围内的重大节日，有诗人曾写道，秋贵重，阳冬贵辣，不如寒食在眼前。这时候的寒食节就已经有现在清明节的部分职能了。寒食期间除了有了玩耍吃冷食物之外，最重要的一个习俗就是募祭。在唐诗《寒食行》中，我们能看到很多关于募祭习俗的体现。远人无焚水投祭，还引复古望相拜，三日无火烧纸钱，纸钱那得到黄泉，但看陇上无新土，此中白骨应无主。在寒食期间，因为不能生火，所以纸钱无法燃烧，只能挂在坟冢前面。如果当时有未能归乡的游子在他乡，就会直接找到附近的河流溪水，携远行的全家人望着故乡的方向祭拜，抒发自己内心的感情。寒食节也让很多人明白了生命的真谛，让人直面死亡这个每个人都无法避免的问题。了解了这些以后，大家就可能明白清明节是如何形成的了。上巳和寒食这两个节日的时间经常重叠，而且寒食节和清明节也紧紧相连。寒食节的时候人们禁火三日，到了清明才换新火，但这些复杂的习俗随着时代变迁，人们就分不了那么清楚了。到了宋代，甚至直接合二为一，成为了祭奠亡者的节日，是诉说哀伤的日子。这就是我们的清明，祖祖辈辈代代相传的习俗。至于为什么吃冷食、禁火、临江洗涤等习俗消失，最根本的原因还是死亡永远是人生中最大的命题之一。我们每个人终将会面对死亡，缅怀故人更能体会生命意义的丰富层次。现代人无比忙碌，但冷静下来以后还是能发现清明节给人带来的震撼，人们也越来越重视清明节扫墓这些传统文化风俗，更是延续出了新型的网络扫墓，人们动动手指就能在网络上告慰死者、祭奠亡灵。中华文明之所以生生不息，有着独属于自己的文化烙印，就是因为我们有这些文化符号作为镌刻在血脉中的纽带代代相传。
中国人民是善良的、朴素的，我们怀念古人，祭拜祖先，祈求他们保佑。这更像是彰显着中华民族的思想智慧以及精神追求。几千年来，清明的形式会变，风俗会变，但不变的永远是传承感恩之心，这就是作为礼仪之邦的厚重积淀的组成部分。对此大家觉得是怎么样的呢？快来评论区一起留言和顶叔讨论吧。最后的最后，亲戚朋友们别忘了双击加关注，爱你们哦。